身体当中的痰液不仅能够通过咳嗽时排出体外，有时尽管没有出现咳嗽，也会觉得咽喉当中存在着大量的异物。这样的情况也有可能是堆积大量的痰液所导致的。有一些人觉得痰液咳不出来，会有选择把痰液咽下去，其实这个习惯是非常不好的。上述提到过，痰液当中含有大量的细菌和病毒，若是把这些细菌再送入体内，长久以往就有可能会给胃部带来损伤，也有可能会诱发其他的疾病出现。所以当有痰液时，一定要及时排出体外。但是随地吐痰这样的现象是不可取的，有些痰液当中含有一些病毒和细菌，而这些物质有着非常强的传染性，所以在公共场合尽量不要随意吐痰，防止他人出现感染的情况。那么若是感觉喉咙当中有痰液，怎么咳也咳不出来，该怎么办呢？这一点特别是对于中老年人来说，当喉咙当中有痰，不仅会感觉到非常难受，而且若是剧烈咳嗽的话，还会影响身体健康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几种能够轻松化痰的好办法，或许能够帮助大家。在一般的情况下，气管和支气管会分泌少量的黏液覆盖在我们的气管壁上，起到润滑、保护、粘附有害物质的效果。而若是气管和支气管受到感染刺激发炎时，它们所分泌的黏液就会逐渐增多，与微生物、灰尘、死坏组织等裹挟在一起，便形成了痰液。这些痰液在支气管表面的纤膜摆动下，从小支气管运送到大支气管，再逐渐移动到口腔。此时通过咳嗽把痰液咳出，就可以防止细菌和有害物质停留在身体当中。所以咳痰在本质上来说是我们身体防御机制的一种，但是并不是所有的人都能够把痰液正常的排出来，有一些人还会出现痰液排不干净的情况，可能是受到以下这几个因素的影响所导致的。痰液比较粘稠，会紧紧粘附在气管壁上，加重纤毛的负担，导致痰液难以排出。支气管表面的纤毛被破坏，纤毛排痰功能减弱或者是丧失，这就导致痰液没有办法排出到达气管和口腔。而咳痰一般是位于咽喉部位的上呼吸道，受这两个因素的影响，下呼道就会充斥着痰液，特别是对于肺部疾病的患者来说，会更容易使疾病反反复复。后背排痰，首先大家要端正姿势，做好家人，把手指合并在一起，手指关节稍微弯曲，呈现一个空掌的状态，然后用手对后背叩拍，每次拍5至10分钟左右，每天拍2次就可以了。后背排痰时一定要注意用力均匀，加速频率，同时也要掌握好节奏，从上往下慢慢的拍打。通过拍背能够产生胸壁震动，促进附着的痰液脱落，从而有利于痰液的排出。多饮水，虽然这个方法看起来特别的普通又老套，但是能够在一定程度上起到促进痰液排出的效果。出现喉咙痰多、咳不出来的朋友，平时一定要多多的饮用温开水，这样不仅能够起到湿润咽喉部以及物理治疗的效果，同时还能够对局部的炎症起到一定的消除效果。适当多吃一些化痰的食物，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，很多食物都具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比如雪梨、白萝卜、罗汉果、柿子、枇杷等等。柿子能够起到清热生津、润肺化痰的效果，同时也可以健脾益胃、生津润肠，可以帮助我们减轻呼吸道方面的不适。而白萝卜可以入脾肺两经，也可以起到解毒和止咳化痰的效果，同时可以刺激食欲、利尿消肿。对于痰多的人来说，也可以选择用白萝卜煮水喝。大家看到这里或许已经了解到了该如何化痰，
大家不妨借鉴文章当中所说的几种方法，来起到化痰排痰的效果，或许能够给你带来意想不到的帮助。